姐姐，我们要去哪里啊？我也不知道。不如我们回去吧。好，走吧。站住！你想干什么？你们这是自找死路！赵建武，我整不了你，我还整不了你的女人。谁欺负姐姐，我打死他！哼，傻子，我就先弄死你！小心！姐姐，你要干什么？我要把你一起送上西天。姐姐，快点走！振春，振春，振春，小心！伤者家属，我是。先去柜台交钱吧。可是我没有带钱。对不起，我们这里必须要先交钱。求你们先救他，他伤得这么重，你们不救他，他会有生命危险。很抱歉，这是我们医院的规定。这样吧，我们先为他止血，你赶紧筹钱去吧。请救救他，救人要紧，我求求你，求求你！怎么了，罗医生？他没有钱，我们不能收。大夫，这我求求你救救我丈夫，他流了很多血，你们不救他，他就没命了。求你们救救他！你起来吧，送他去手术室。Now， 好，快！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给趁机上行的陈老板打个电话。好。振春，振春，怎么样了？还在里面抢救。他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？他出去卖豆腐还好好的，怎么就进医院了呢？快说呀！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快说呀！振春给我去找阿五哥。啊！你又去赵家了？你这个不要脸的女人！你现在还想着那个男人，还跟他见面？你把我儿子怎么了？你到底把我儿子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说呀，到底怎么回事？不要脸的事情，你们是不敢说。你说呀，你说呀，你说呀，你冷静点。我怎么冷静？我就是一个儿子，我怎么冷静？吵什么吵？这是医院。我儿子怎么样了？他在里面抢救，情况很危急，请你们保持安静。振春娘，我儿子要是有个三长两短，我跟你没完，我跟你没完。振春娘，跟你没完。冷静点，冷静点。对不起，
他只是为了救我才受的伤，我对不起他。爹，快把他拉出去陈塘，我们孙家没有这伤风败俗的媳妇儿。战春娘，使不得，使不得呀。怎么使不得？他坑害我儿子，我劝他活不成，快拉出去。求求你让我看到战春没事，求求你。哎呦拉出去呀、啊！带走。是是，走。求求你让我看到战春没事，快走。我求求你，求求你。哎呀，战春娘，战春娘，你别急呀、啊，急坏了怎么办呢？天哪，老天爷的，为什么这么对我呀？我的命怎么这么苦啊？战春娘，你别急呀、啊，急坏了身子怎么办、啊？冷静点啊。这是孙战春的家属。我是。大夫，我儿子怎么样了？你的儿子失血太多，还没脱离危险。你们要做最坏的打算。什么叫最坏打算呢？可惜了这沉鱼落雁的绝色容貌吧。有道是万恶淫为首。对不住了战春媳妇儿，族规不能破，凡是不守妇道偷汉子的女人都得沉塘示众，以儆效尤。我是清白的，我是清白的。我都亲眼看见了，你和一个男人在街上搂搂抱抱的，不是吗？嫂子，我娘和我哥就靠你照顾了。照顾好自己吧。他是文秀，他不是男人，他是文秀。文秀已经跑了，谁给你作证啊？战春还在医院九死一生，不杀你不足以平民愤。哎，来生投个好人家吧。下石头。不要，不要，老天爷，我到底做错了什么？娘这样对我，我讨九担大仇为报，我不能够就这样走了。爹，娘。陈塘开始。心慈娘对不起你，阿武哥，我们今生无缘，来世再见。医生，